真的只是一场梦，你将我遗弃在梦里，我又如何能够轻易的醒过来？不知黎姑娘可否能帮我找回我所爱之人？若我真的能够寻回他，我愿意倾尽自己所有的一切去补偿他，哪怕是他想要我这条性命。 我都可以给他，我帮不了你。逝者已矣，你既已改名换姓，从头活过，何不彻底忘却前尘往事？你心里的那个叶希雾，早就已经不存在了。不存在了？什么叫做不存在了？你们有着一样的面孔。 有着一样的性情，玉林仙子，你就是叶希雾。你为何都不敢承认？你知不知道？你甚至都不敢看着我。 你听说过庄周梦蝶吗？什么？你就当叶希雾是那只蝴蝶。 恍如一梦，醒了就该散了。散了？如何能散了？500年了，我从来都没有忘记过他。我看着他笑过，看着他哭过，他拥抱过我，保护过我，他爱过我，恨过我。 即便这真的只是一场梦，你将我遗弃在梦里，我又如何能够轻易的醒过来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 我累了，你走吧。原来。 说生生世世与我不复相见，是真心的。